今天新增一例境外入的 COVID-19 的病例，自法国入境，是我国籍20多岁的男性，他在今年1月29号入境后到他的住家做居家检疫，他在2月9号的时候出现发病的症状之后，由卫生单位安排就医采检，那在今天确诊。那由他检验的资料，就是他采检的 CD 值虽然是28，但是昨天再采检已经到39，再加上他的检验的血清抗体是 IgM 阴性 ，IgG 阳性，所以显示他在国外已经感染发病至少1个月以上。